热饭温岁月，善意度流年。欢迎来到森林故事会盛虹集团上市庆功宴的第2天，我临时决定去往员工餐厅吃午饭。秘书以为我一时兴起，总务主任一路小跑跟着，嘴里不停解释，新餐厅刚刚完成改装，菜品样式、动线规划、消毒流程全都严格按照总部标准落实。我没听进去多少，昨晚资本市场的热烈掌声还萦绕在耳畔，今日我只想吃上一口热气腾腾的家常饭，真切看看这栋高楼里最平凡普通的员工过着怎样的生活。餐厅正值用餐高峰，上班族端着餐盘有序排队，汤桶里热气袅袅，窗口的师傅高声叮嘱着少油多饭，烟火氤氲间拼凑出最真实鲜活的人间日常。走到餐具回收区时，我清晰听见厨房传来碗碟碰撞的脆响，一位组长正压着嗓音厉声催促，动作快点，今日董事长在楼内巡查卫生，一旦查出问题，你们谁都承担不起，别以为是临时用工就能肆意偷懒摸鱼。我原本转身准备离开，却被一个单薄的背影牢牢定住。那个女人穿着洗得发白的工装围裙，双手常年浸泡在水槽之中，脊背纤细单薄乌黑的长发用发夹整齐束起，袖口挽至手肘白皙的手腕上留着一道被热水烫伤的泛红印记。她低着头，手上的动作丝毫未停，安静又执拗。身旁有人赶路，不慎挡在她身前，还顺势推了她一把。她手中的碗碟瞬间磕碰碎裂，水花四溅。她抬头的一瞬，我看清了那张熟悉的脸庞，是苏念婉。15年前，周遭所有人都笑话我是穿着破旧制服的穷小子，无人理睬我的窘迫，唯有他每日端着2个馒头，一碟小咸菜，静静坐到我的身旁，假装自己早已吃腻了食堂的荤菜。15年光阴辗转，我成了盛虹集团的掌舵董事长，他却沦落至自家公司的后厨洗碗，被人当众训斥，卑微得不敢抬头，心口骤然被滚烫的暖意与酸涩狠狠裹挟，连呼吸都变得迟缓沉重。总务主任顺着我的目光望去，立刻皱起眉头，低声汇报，那是外包临时调来的后厨人员，今日人手紧缺，临时补位上岗。说完便要上前依规处置，我抬手稳稳拦住了他，示意他暂且别动。组长的训斥声还在持续，苏念婉，你的手脚再慢一些，下午就不用来上岗了。他没有半句争辩，只是默默将碎裂的碗片捡拾干净，丢进垃圾桶，指尖被碎片划出细小的伤口。他简单用水冲洗干净伤口，便低头继续忙碌手上的活计。秘书轻声询问我是否身体不适，我望着他微微弯曲的单薄脊背，思绪瞬间飘回高3那年的冬日。那年寒冬，他将一碟咸菜轻轻推到我面前，轻声说道：林燕粥馒头冷了尚且能吃，人却不能一直心冷。这句话我牢牢铭记了15年。此刻看着他伫立在热气翻腾的水槽边辛苦劳作，我却浑身发冷，心底翻涌着无尽的酸涩与茫然。15年前的高中食堂是我整个青春里最自卑的角落。每到正午用餐时分，同学们排队购买鸡腿、卤肉饭和热汤，我只能从书包里掏出2个干硬的馒头，躲在食堂最偏僻的角落，用开水泡软，勉强果腹。父亲重病离世后，家中只剩母亲与一身债务，我每周的生活费寥寥无几，能吃饱穿暖已是彼时最大的奢望。年少贫穷的窘迫，连咀嚼饭菜的模样都会沦为旁人的笑柄。最先嘲弄我的是班里几个调皮的男生，他们故意端着盛满荤菜的餐盘坐到我身旁，夹着肉块故意调侃林燕粥：你这馒头硬得像石头，嚼着不硌牙吗？我始终沉默不予理会，他们便愈发肆无忌惮，高声起哄嘲讽。就在我窘迫无措之时，苏念婉端着餐盘缓步走来，将自己唯一的一碟咸菜摆到我的桌前，又掰开自己的馒头，语气清淡却格外坚定：我最近肠胃不适，只能吃清淡的饭菜，你们若是有意见，尽管去找老师理论。他是全校公认的优等生，家境优渥，品性出众，连任课老师对他都格外温和客气。几个男生瞬间哑口无言，再也笑不出来，只能端着餐盘悻悻离去。我本以为他只是生性善良，随手相助，未曾想这份温柔延续了一整个青春。次日、第3日，
他依旧如约而来，故意将餐盘里的荤菜分给同桌，谎称自己减脂忌口，每日端着馒头咸菜坐在我的对面陪我用餐。我满心别扭，开口婉拒，不必如此。他拿着筷子轻轻拨弄着咸菜，轻声安抚，你别多想，我只是觉得咸菜配馒头格外爽口，大鱼大肉吃多了反倒容易油腻发胖。那时的他眉眼澄澈灵动，笑容温柔明媚，弯弯的眼眸仿佛能照亮食堂最阴暗破旧的角落。久而久之，全校皆知，耀眼的苏念婉日日陪着家境贫寒的我吃馒头咸菜，流言蜚语四起，难听的揣测扑面而来，他却从未躲避半分。有人追问他是不是对我心生好感，他只是从容整理好盘中的咸菜，淡然回应我，只是欣赏他吃饭从不浪费粮食。这句话我悄悄藏在心底15年，如同珍藏着一枚不敢轻易触碰的暖阳，支撑我熬过无数艰难岁月。如今我站在上市集团的员工餐厅，看着胸前挂着临时用工证件的苏念婉，证件边角早已磨损翘起，清晰标注着外包洗碗工的身份。一旁的组长还在低头登记扣款明细，按照破损餐具原价赔付，分毫不少。苏念婉轻声开口认错，是我手滑失误，我自愿赔付。我脚步顿住，险些迈步上前，最终还是强行克制住。此刻的他最不需要的就是我当众出面庇护。15年前，他护住我的窘迫与自尊，从不是当众施舍怜悯，而是放下身段，默默坐下，陪我一同咽下苦涩清贫的日子。我转头对总务主任吩咐，今日餐厅所有岗位，我要查看真实工作流程，无需刻意整改，不必摆作表面样子。总务主任脸色骤然发白，只能躬身应声。我伫立在回收区外侧，静静看着苏念婉端起一筐洗净的餐具，纤细的手臂微微发颤。她从我身旁缓缓走过，目光平静无波，没有认出我，又或许是刻意装作不识。那一瞬间，她的淡然疏离比陌路相逢更让我心口酸涩难忍。我没有立刻上前唤她的名字，而是让秘书调取了餐厅所有外包人员的档案资料。等待资料的间隙，我坐在员工餐厅的角落桌前，桌上摆着2个馒头、一碟咸菜和一碗紫菜汤。总务主任误以为我在试吃菜品，紧张的手心冒汗，坐立难安。我夹起一口咸菜，味道平淡无奇，却让我瞬间红了眼眶，心底滚烫发热。档案信息清晰记录着苏念婉，33岁，餐厅外包临时务工，连续在岗12日，备注一栏标注可接受加班，优先现金结算薪资。他的工作履历零散坎坷，补习班前台、门店收银、社区客服，辗转各行各业，近2年来始终在各类短期临时工岗位周转奔波。紧急联系人一栏空空如也。他曾是班里最被看好的人，是老师口中前途无量的尖子生，笃定能考入顶尖财经院校。毕业后入驻大企业，入职外企，身着整洁衬衫，端坐于明亮通透的写字楼办公室。可人生世事难料，命运从不像考试题目那般有迹可循，拼尽全力未必就能换来圆满答案。午后用餐人流渐少，苏念婉被安排擦拭不锈钢台面，一名年轻员工端着未吃完的餐盘路过，随手将半碗残汤倒进回收桶，汤汁溅了他满身。组长正要上前训斥，他却率先拿起抹布挡住地面，低声温柔提醒，地面湿滑，小心慢行。年轻员工满脸不耐，语气刻薄，你们做保洁洗碗的不就是干这些脏活累活的吗？他没有争执辩驳，默默擦干地面水渍，又弯腰捡起员工掉落的工牌，快步追出去归还。总务主任在一旁尴尬解释，员工规矩松散，疏于管理。我静静望着他隐忍温柔的背影，心底一点点沉下去。他从不是被生活磨平了棱角，磨没了脾气，只是将所有的情绪与锋芒尽数收敛，留给了更值得坚守的人与事。下午3点，我以餐厅岗位优化为由，组织全员现场考核，所有外包工作人员全员参与。组长以为我要借机整顿后厨，立刻将苏念婉推至队伍最前方，假意夸赞她流程熟练、经验充足。苏念婉站在人群前列，
微微低头，看着自己常年进水、泛白发皱、布满细小裂口的双手，早已不复年少时的细腻光洁。考核第一项是餐具分类与消毒流程背诵，前面几人背诵的磕磕绊绊，漏洞百出。轮到苏念婉，她没有机械背诵标准流程，反而清晰指出当前流程存在的3处核心漏洞：油污厚重的餐盘不该与清汤碗混洗，消毒柜存放过满会导致温度不达标，消毒不彻底，破损餐具登记模糊不清，极易造成临时工无端赔付，承担损失。组长脸色瞬间阴沉，厉声反驳：一直以来都是这套流程，从未出过差错。苏念婉语气平静，却格外坚定，一直如此，不代表全然正确。我坐在旁听席，指尖轻轻叩击桌面，心底感慨万千。15年前，他便是这般温柔，却有力量，在是非对错面前，从不盲从妥协，从不轻言沉默。总务主任悄悄侧目看我，我只淡淡示意，让他继续说完。苏念婉抬头的瞬间，终于看清了旁听席上的我，他的目光骤然定格，停顿数秒，仿佛在那张早已褪去青涩的面容上，慢慢拼凑出15年前年少的模样。考核结束后，整个后厨安静得格外反常。组长再也不敢随意训斥员工，总务主任逐一记录下苏念婉提出的整改问题，连消毒柜实时温度曲线消杀标准都逐一核对复盘。在场的外包员工看向他的眼神各不相同，有敬佩认可，有担忧忌惮，更多的是怕他直言真话，招惹是非。苏念婉摘下手套，缓步走到我面前，他没有唤我年少的名字，只是低声恭敬称呼董事长这3个字，比当年旁人的嘲讽讥笑更让我心口刺痛。我起身想要开口，让他不必如此拘谨疏离，他却早已主动拉开距离，分寸得体。周遭众人环绕，他不愿让我失了董事长的身份体面，更不愿让人诟病自己攀附关系，借机上位。他比任何人都通透体面，只是这些年从未有人与他半分体面与善待。总务主任连忙上前介绍，这是集团林董事长。苏念婉微微颔首，语气平稳。我知晓。我看着他今日考核表现很出色，他轻轻捏着手中的临时工牌，低声道谢，能够继续在岗工作就足够了。一旁的组长脸色青白交加，连忙改口圆场。苏念婉经验充足，认真负责，方才是我过于急躁严苛。苏念婉没有顺势接话，借机辩解，只是弯腰捡起地面遗漏的勺子，规整放进餐具框。这个安静淡然的举动让现场气氛愈发尴尬。他没有借机邀功，没有顺势反击，更没有求人谅解，只是默默做好手边的本职工作。我当即对总务主任吩咐，即刻召开餐厅运营整改会议，所有外包单位均可列席，凡是提出有效整改意见的员工，一律按制度给予奖励。总务主任连忙应声落实。苏念婉抬眸看向我，眼底没有丝毫惊喜，反而多了一层浅浅的戒备。会议散场后，他在洗手台边悄悄拦住我，声音压得极低：林彦洲，你不必如此。这一声久违的名字，终于破开了15年的时光隔阂。我喉头骤然发紧，酸涩难言。我只是依规办事。话音落下，连自己都觉得牵强。他浅浅一笑，语气淡然：你如今愈发擅长说谎了。我终究没能挤出半点笑意。他在围裙上轻轻擦了擦湿润的双手，认真说道：我知道你想帮我，但我来这里工作从不是为了攀附旧情，也不想让人知晓我们年少的过往。你身居高位，我只是基层临时工，关系过近，于你与我都不合适。他说的平静从容，仿佛早已在心底演练过无数次。我双手紧握又缓缓松开，轻声询问：那你想要什么？他望向忙碌的回收区，目光澄澈坦荡：按时结算工时薪资，不无故扣款。今日之事不必追责主管，大家谋生不易，都只是为了糊口度日。我骤然想起15年前，他陪我吃馒头咸菜，从来不是为了让我亏欠人情，只是见不得旁人受苦窘迫，更从不将自己的善意高调宣扬。我郑重点头应允了他的请求。他转身准备离开，我终究忍不住开口追问：这些年你为何从未找过我？他脚步骤然停顿，半晌才轻声回道：当年的你已然足够艰难，后来你步步攀升，
越走越远，我便再也不愿贸然打乱你的生活。他重新戴上手套，水声潺潺，掩盖了他未尽的话语，也藏起了他半生的坎坷风霜。此次餐厅整改会议远比预想中艰难棘手。餐厅外包合约为期3年，表面报价低廉，工作高效，实则全程依靠压低临时工薪资，设置模糊破损赔付条款，压缩成本，餐具破损赔付加班补贴，消杀耗材，每一项都藏着说不清道不明的隐形乱象。起初总务主任还想将所有问题推诿给外包公司，直到我安排审计部门全面进场核查，他才收敛了所有侥幸心思。苏念婉静坐于会议室最末端，身上还穿着简易的工作围裙，面前放着一支借来的钢笔，其余外包员工个个缄默不语，明哲保身，唯有他将10余日在岗发现的所有问题逐条清晰罗列在纸上。他书写速度不快，字迹依旧清秀工整，只是常年浸水劳作的手指僵硬发酸，微微颤抖。有人当场质疑他入职时间尚短，根本不了解整体情况。他抬眸从容回应，正因初来乍到，才能清晰看见那些被众人默许纵容的不合理规则，将所有不公熬成了常态。话音落下，会议室瞬间鸦雀无声。我看着那张写满问题的纸张，忽然想起高3那年他帮我修改作文红笔批注的一句话，格外醒目：别把忍耐当成美德，有些苦难本就不必承受。年少的我总觉得他通透、睿智、沉稳如诗，历经半生沉浮才懂得，他远比无数成年人清醒通透、坚守本心。会议进行中途，外包公司负责人匆匆赶来，一身精致正装，皮鞋锃亮，进门便笑着打圆场。董事长不必小题大做，餐厅本就是琐碎杂事居多，我们合作多年，不必因个别临时员工影响彼此信任。他刻意加重了临时员工4个字，满是轻视不屑。苏念婉始终低头沉默，不争不辩。我直视着他，接连发问：临时工餐具破损，全额赔付，为何设备老化导致的破损也要全额算在员工头上？夜班员工固定加班，为何每日工时仅统计半小时，其余加班时长尽数作废？这便是行业惯例吗？我将苏念婉罗列的问题清单轻轻放在桌面，语气坚定：从今日起，集团绝不接纳所有不合理的行业陋习与潜规则。总务主任额头冷汗涔涔，外包负责人脸色瞬间铁青难看，他骤然将矛头指向苏念婉，刻意刁难质疑这位员工是不是此前在其他岗位恶意投诉滋事。我听闻他家中琐事缠身，情绪极其不稳定。苏念婉脸色微微泛白，却依旧率先开口回应，语气沉稳有力：我的情绪是否稳定，无法掩盖后厨温度计损坏3月未修的事实，也无法抹平夜班餐补长期克扣的乱象。他声音不大，却字字清晰，掷地有声，将所有问题摆到明面上，无可辩驳。外包负责人面露愠色，厉声质问：你可知自己在跟谁对话？我放下手中钢笔，语气清冷：他是在和甲方对话，也是在和所有依规办事、坚守底线的人对话。会议室瞬间寂静无声。审计部门全面接手合约复核工作，总务主任被暂停餐厅分管职权，外包公司即刻停业整改。风波落幕，苏念婉脸上没有丝毫获胜的喜悦，只是默默将那张写满问题的纸张折好，小心翼翼收进围裙口袋。散会后，他在茶水间接热水，指尖微微发颤，我递去一杯温水，他却迟迟没有接过。林彦洲，我是不是给你添麻烦了？我看着他轻声反问：15年前，你陪我吃尽清贫苦头，旁人都说你自找麻烦，那时的你何曾有过半分退缩畏惧？他终于接过水杯，低声回道：那时年少胆子尚且大些。我望着他，如今的你依旧勇敢赤诚。他嘴角微微牵动，似笑非笑，终究还是尽数忍住。就在此时，门外传来一阵喧闹争吵，保安匆匆前来汇报：董事长，门外有人找苏念婉女士，来人并非亲友，而是她的前夫周振邦。男人穿着褶皱不堪的外套，头发油腻凌乱，堵在餐厅门口高声叫嚷：苏念婉，你躲在这里倒是清闲自在，上市集团洗碗谋生，倒是比从前风光不少。不少员工驻足围观，保安极力阻拦，不让他闯入办公区域。他扬手肆意叫嚣：
他欠我钱款，离婚协议写得清清楚楚，你们谁敢录用他，就得替他还清欠款。苏念婉站在我身后，脸色难看至极，却始终没有躲闪逃避，低声说道：“我自己处理就好。”我没有上前干预，静静看着他走到门口，与周振邦隔出3步距离，语气平静坦荡：“我从未欠你钱款，离婚房产归你所有。婚内债务我已承担大半，法院调解书记录清晰，有据可查。”周振邦嗤笑出声，肆意抹黑当年你母亲治病的开销，你读书求学的费用，哪一笔不是我承担？如今攀上集团董事长就翻脸不认人，忘恩负义这番话一出，围观员工的眼神瞬间变得复杂怪异。苏念婉指尖泛白，浑身紧绷。他这一生最怕的从不是清贫受苦，而是被人撕开旧日伤疤，将私人不堪过往当众晾晒，肆意诋毁。周振邦见他沉默不语，愈发嚣张上前，伸手狠狠推了他一把：“哑巴了，以前不是能言善辩，傲气十足吗？”这一推力道极重，苏念婉脚步踉跄后退，身后便是热气翻滚的热汤大锅。不等众人反应，我大步上前，一把扣住周振邦的手腕，反手将他狠狠拽退，同时伸手稳稳扶住苏念婉的肩膀，堪堪避开滚烫的汤锅。扑面的热气掠过肩头，只差分毫便会烫伤他的脊背。我死死盯着周振邦，声音冷彻刺骨：“当众寻衅滋事，动手伤人，需要承担全部法律责任。你身上背负的巨额赌债，我早已核查清楚。苏念婉当年为你受尽委屈，吃尽苦头，今日在我的地盘，你敢伤他分毫，尽管一试。”周振邦奋力挣扎，却挣脱不开我的桎梏，脸色几番变幻，又惊又怒。他咬牙质问：“你和他是什么关系？”我松开手腕，稳稳挡在苏念婉身前，语气坦荡：“我是他15年的旧友，也是这家集团的负责人。你要谈债务纠纷，公司法务即刻到场；你要蓄意闹事，保安早已报警，后果自负。”苏念婉站在我身后，指尖轻轻拉住我的袖口，又缓缓松开。他低声唤我名字，我没有回头，只是悄悄将手背在身后，让他知晓我始终都在。法务与保安迅速赶到现场，周振邦被带去安保室登记问询，依旧满口污言秽语，肆意谩骂，气势却早已溃散大半。得知自身赌债记录、寻衅滋事的证据尽数被掌握，他脸色惨白，不等警方到场，便仓皇逃窜离去。围观人群渐渐散去，苏念婉蹲下身，捡拾被风吹落的单据，动作迟缓无力，仿佛耗尽了所有力气。我俯身蹲下，替他按住翻飞的票据。他轻声开口：“模样难堪吧？”我轻轻摇头：“难堪的从来不是你，是心怀恶意、肆意诋毁的旁人。”他抬眸望向我，眼眶泛红，却死死忍住即将坠落的泪水，不肯让半分脆弱示人。就在此时，审计负责人发来消息，餐厅外包乱象远不止克扣临时工薪资，采购环节存在巨额回扣，账目漏洞极大，牵扯金额数目不菲。我看着苏念婉手中的单据，瞬间明晰，这早已不是简单的员工餐厅管理疏漏，是后勤系统积压多年、藏污纳垢的顽疾。为期3日的全面审计，整栋园区气氛紧绷压抑，如同考前肃穆的教室。总务主任被正式停职，核查外包公司负责人四处托人找关系，百般周旋，各楼层管理人员相互推诿推卸责任，唯有苏念婉依旧日复一日按时上岗，洗碗、擦台，登记破损，餐具勤恳踏实，有条不紊，仿佛这场席卷整个后勤的风暴与他毫无关联。可我心知肚明，他默默承受着所有非议与压力。员工群里流言四起，阴阳怪气，有人嘲讽一个洗碗工搅动了整个集团的安稳秩序，有人揣测他与我关系匪浅，依靠董事长撑腰，肆意妄为。面对所有非议，他只是默默关掉手机，专心在岗，耐心指导新入职的阿姨，熟悉消毒柜温度、标准规范操作流程。他越是平静淡然，我心底便愈发酸涩动容。第4日正午，我依旧前往员工餐厅用餐，他正在窗口协助分发餐具。望见我的瞬间，眼神如同对待例行检查的工作人员，疏离又端正。我端着餐盘，径直坐到餐厅最偏僻的角落，依旧取了2个馒头，1碟咸菜。周遭员工瞬间安静下来，
认出我的众人，动作尽数放轻，小心翼翼。我屏退所有秘书随从，独自低头用餐。整改后的咸菜口味清淡，少了往日的咸涩。苏念婉伫立在回收区，静静看了我许久，最终端着一碗热汤，缓步走到我桌前，轻声说道：“董事长，餐厅现已免费提供例汤。”我抬眸看他坐下来一起吃，他下意识环顾四周，顾虑重重，这般不合时宜。我淡淡开口：“15年前，全校众人注视之下，你尚且敢陪我用餐，如今又有何妨？”他无奈看了我一眼，终究抵不过我的坚持，轻轻拉开椅子，只坐了半边椅面，拘谨又克制。周遭员工目光纷飞，窃窃私语，却无人敢出声议论。我将一个馒头推到他面前，他轻声拒绝：“我已经吃过了。”我坚持说道：“陪我吃一口就好，免得旁人误会我是刻意上演苦情戏码。”他被这句话逗得微微动容，终于掰下一小块馒头慢慢咀嚼。15年的时光隔阂，隔着一张普通的餐桌，一碟寻常咸菜，悄然衔接如初。他低声开口，满是感慨：“林彦洲，我从前总以为只要安分守己，不麻烦旁人，日子便能安稳顺遂，缓缓度过。后来才渐渐明白，很多人会把你的善良隐忍、安分守己当成软弱可欺，肆意拿捏。”我静静聆听，没有急于接话。他继续轻声诉说：“我从来不怕日子清贫窘迫，我怕的是旁人看见我从万众瞩目的优等生，沦落为底层洗碗工的狼狈模样。”我望着他那双被热水浸泡的粗糙泛红的双手，轻声安抚：“你从来没有沦落不堪，你只是走过了一段无比艰难的长路，却始终守住本心，未曾迷失自我。”他低头咬了一口馒头，滚烫的泪水骤然砸落在手背上，又被他迅速抬手拭去。那一刻，我没有递上纸巾，我知晓他不愿将自己的脆弱暴露在众人眼前。我只是默默将温热的汤碗轻轻推到他的身前。当日午后，审计核查遭遇瓶颈，关键采购验收记录被人为删除，缺失外包，公司矢口否认，拒不认账，双方僵持不下，难以推进。就在僵局难解之际，苏念婉带来了一本手写的餐具破损登记册，这是后厨各位阿姨日常自发记录的台账，大家生怕无端被扣薪资，每日认真登记，详细记录。册中还夹着几张留存的采购送货单，恰好完美对应上被删除的账目日期，补齐了所有缺失证据。审计负责人满心诧异，当即询问他为何会留存这些凭证。他语气朴素，眼底坦然：“穷人最怕平白被扣钱记账，自然比任何人都认真仔细。”这句朴实无华的话，让整个会议室瞬间沉默无言，人人动容。手写台账成为案件突破的关键，所有乱象尽数曝光。外包公司长期以低价餐具高价报销，虚报损耗，将临期劣质食材混入员工餐食，克扣夜班、员工补贴，私吞岗位经费。更令人触目惊心的是，总务主任与外包负责人私下往来密切，逢年过节礼品礼金、转账流水尽数可查，铁证如山。完整的审计报告递交至董事会临时会议，各位董事面色凝重，神色严肃。有人顾虑此事影响集团上市后的首份财报，建议内部低调处理，大事化小，避免舆论扩散。我听完所有提议，只问出一句：若是连员工一口热饭的权益都能被层层克扣、肆意侵占，投资人又如何相信我们能管好100亿资产，坚守企业初心？会议室瞬间鸦雀无声，无人再敢提议妥协。最终决议落地，涉事总务主任正式免职追责，外包合约即刻终止，启动违约追诉，所有采购岗位重新公开招标。所有临时工被克扣的薪资、违规扣款尽数复核补发。风波落幕，苏念婉并未参与高层会议，依旧在厨房默默核对员工工时，整理补发薪资名单。一位年长的阿姨看着补发名单，红了眼眶，感慨终于不用再跟子女借钱度日。苏念婉连忙安抚，嘴上故作嫌弃：哭什么？这本来就是你辛苦劳作应得的报酬，又不是凭空得来的馈赠。阿姨紧紧拉住她的手，满心感激：这一切都是多亏了你，敢说真话，敢办实事。苏念婉微微一震，眼神躲闪，轻声回应：不是我一人之功，是大家认真记账，坚守本心，才有了今日的公正。数日之后，集团正式决议，
将员工餐厅收回自营，成立专属餐饮服务中心。人事部门提交的负责人候选名单中，赫然有着苏念婉的名字，却又备注学历不足，履历单薄，建议仅聘任普通员工。我看完所有资料，没有直接拍板定论，而是敲定公开竞聘机制，凭能力定岗，凭实际任职。苏念婉收到竞聘通知，第一时间找到我，眼底满是顾虑，你是不是又在刻意帮我？我将竞聘公告递到他手中，语气坦荡，所有报名条件公开透明，现场管理经验、流程优化能力，你尽数具备，无需任何人偏袒。他微微蹙眉，我从未管理过团队，毫无经验。我望向餐厅方向，轻声说道，这些日子你早已默默管理好了整个后厨，只是从前无人与你岗位，与你名分。他低头凝视着竞聘公告，沉默良久，轻声吐露心底忐忑，我怕自己能力不足，做不好。这份胆怯坦诚，远比自信张扬更加真实动人。我笑着安抚，别怕，大胆尝试，就算竞聘失败，也无人会苛责于你，更无人会扣你的馒头。他终于浅浅一笑，眼底褪去所有戒备疏离。竞聘当日，他穿着宿舍阿姨帮忙熨烫平整的干净白衬衫，朴素干净，落落大方。他没有堆砌华丽辞藻，空谈理想抱负，只是将自己梳理的消杀流程、破损登记规范、食材验收标准、员工反馈机制整理成几份简洁朴素的表格。现场有人质疑他学历短板、履历欠缺，他坦然回应，逝去的学历无法弥补，但现场实操、流程优化的短板，我可以日夜补齐。不会的制度，我可以潜心学习；不懂的报表，我可以用心钻研，绝不敷衍履职。评审席上，众人纷纷点头认可，最终全票通过。他成功竞聘为餐厅运营副主任，为期3月试用。结果公布的那一刻，他没有第一时间看向我，而是转头望向一众并肩劳作的后厨阿姨们。阿姨们笑得格外灿烂，比自己升职还要欣喜。他握着全新的工牌，指尖微微泛白，眼底满是动容。崭新的证件上再也没有外包临时工的卑微字样，清晰印着集团员工餐饮服务中心副主任。他缓步走到我面前，声音轻颤，林彦洲，我好像真的可以留下来了。我望着他澄澈的眼眸，认真回应，不是好像，是你凭自己的努力堂堂正正走了进来，无人施舍，无人偏袒。苏念婉上任后的第一件事，并非整改菜品、优化装修，而是保留了餐厅角落那张老旧餐桌。这张桌子桌椅不平，略显破旧，原本列入淘汰清单，他却让人垫平桌角，擦拭干净，特意保留下来，留给赶时间顾不上好好吃饭的员工。他在桌边立了一块小小的提示牌，夜间加班餐领取处，每晚8点之后忙碌未就餐的员工均可登记领取一份简易晚餐，有温热的馒头、清粥咸菜，也有新鲜热菜。财务部门起初觉得流程繁琐，增加成本，他没有空谈情怀，博取同情，只是摆出新的统计数据，加班员工病假率下降，夜间外卖投诉减少，技术团队加班效率显著提升，句句落地，字字务实，说的财务经理无言反驳，心服口服。秘书私下跟我感慨，如今的苏副主任沉稳干练，行事果决，开会从不多言，废话每一句话都精准落地，紧扣成本与员工需求。我听着，心底满是踏实的欢喜。从来不是我拯救了身处低谷的他，是他硬生生将自己从泥泞深渊中拽出，站稳脚跟的同时，还默默为无数底层员工铺就了一条温暖安稳的路。周振邦那边因寻衅滋事、恶意纠缠，法院驳回他所有无理诉求，彻底了结过往纠葛。判决落地当日，苏念婉没有丝毫欣喜庆贺，只是请了半天假去祭拜离世的母亲。傍晚归来，他将一小碟自制咸菜放到我的办公桌前，轻声说道，路过菜市场买的，不值什么钱。我看着碟中咸菜，笑着打趣，这算是贿赂董事长吗？他白了我一眼，语气轻快，董事长若是能被一碟咸菜收买，集团早就不复存在了。我夹起一口，咸色依旧，和15年前的味道别无二致。他伫立窗边，望着楼下灯火璀璨的园区，轻声感慨，我母亲从前总说，人情债务可偿，
唯有真心相待，最难回报。从前我一直躲着你，就是怕这份恩情，此生都偿还不清。我放下筷子，轻声追问：那如今呢？他转过身，神色平静温柔。如今我才明白，人与人之间，未必非要两两相亲，恩怨了结。当年你低谷之时，我陪你吃过苦；如今你顺遂安稳，我陪你走过一段难路。一路走来，各自站稳脚跟，各自圆满，便不算谁亏欠谁。这番话轻柔淡然，却比任何深情告白都厚重动人。我轻声开口，往后不必再刻意躲避疏离。他浅浅一笑，眼底多了几分松弛暖意。你也别总轻易红眼眶。集团董事长频频动容，员工该以为年度业绩惨淡了。我被他逗得失笑。那一晚，我们没有细说过往，遗憾不聊半生坎坷，很多心底的伤疤不必一次性尽数揭开。能在同一张餐桌共食一碟咸菜，共饮一碗热粥，便是生活最温柔的台阶与馈赠。数日之后，餐饮服务中心的整改方案正式落地推行，苏念婉被安排做全员经验分享。他本想推辞，坦言自己不善登台发言，我没有过多劝说，只是将一张高中食堂的旧照片发给了他。照片里，身形瘦削的少年低头啃着馒头，对面的少女捧着咸菜，眉眼温柔，笑意澄澈。沉寂许久，他终于回复：明日我登台分享，不谈过往苦难，不聊年少窘迫，只讲如何让每一位奔波的员工吃上一口安心温热的饭菜。那一刻，我忽然懂得，15年的漫长等待从来都值得。全员大会当日，苏念婉身着统一工装，从容伫立台上，没有精致妆容，没有煽情话术。她从餐厅动线优化、夜间餐食保障，讲到临时工薪资保障、员工权益维护；从一枚破损餐具的处理规则，讲到企业合约的底线温度。语速平缓从容，偶尔低头翻看手中提纲，细微紧张之时，眉眼会轻轻蹙起，却字字扎实，句句走心。台下坐满集团高管、基层员工、外包代表与全新供应商。起初众人满心轻视，渐渐全员静心聆听，默默动容。他最后说道：员工餐厅从不是公司盈利的场所，却是无数职场人一天之中最能感知被尊重、被善待的地方。一口热饭不值分毫，可当人心冷恶之时，真的会觉得自己渺小卑微，无人在意。我坐在第一排静静聆听，迟迟没有鼓掌，直到他话音落幕，微微鞠躬。台下沉寂数秒后，响起绵长热烈的掌声，不喧哗，不浮夸，却满是真诚与认可。走下台后，他没有第一时间看向我，而是快步走向那位年长的后厨阿姨，轻声问询：阿姨，今晚加餐吗？馒头管够，咸菜少盐，清淡。全场轰然失笑，笑声里没有半分嘲弄，只有卸下所有隔阂与偏见的温暖松弛。会议落幕，我依旧坐在餐厅角落的老桌前等他，桌上摆着2个馒头，一碟咸菜，2碗热粥。他忙完走来，挑眉轻笑：董事长又来体验基层生活了。我推过馒头，轻声说道：劳烦苏副主任陪我共食一餐。他落座后，先细心查验咸菜咸淡，轻声点评：今日口味刚好，不再过咸。我望着他缓缓开口：15年前，你跟我说馒头冷了，可识人心不能冷。他夹菜的动作骤然停顿，眼底满是诧异：你怎么什么都记得？我笑着回应：穷人家的孩子最会记恩，尤其是刻骨铭心的温柔善意。他低头浅笑，眼底泛起细碎水光，却依旧坦然，没有躲闪回避。窗外夜色渐沉，灯火温柔，餐厅内人来人往，烟火寻常。有人打包夜间加班餐，有人端着热饭静坐休憩，有人细心规整剩余餐食。苏念婉望着眼前烟火人间，轻声吐露心声：从前我总觉得自己没能考上理想的大学，没能活成众人期待的模样，就像人生答卷全盘答错，满盘皆输。如今才明白，人生从不是固定考题，只是不停换题，不断前行。我将热粥推至他面前，温柔回应：这一路的答卷你答得格外漂亮。他嗔怪看我一眼，少给我刻意打分，刻意夸赞。我们安静吃完这顿简单的晚饭，饭后他起身收拾餐盘，我也随之端起碗筷。他看了我一眼，自然叮嘱：餐盘放右侧，筷子摆左侧，别打乱后厨规整流程。我乖乖照做。水槽边的阿姨笑着打趣：
苏副主任越来越严谨负责了，他坦然应声，从容自若。那一刻，我彻底明晰，他早已不再是那个藏在厨房角落默默隐忍的临时工，不再是我心底15年前遗憾错过的故人。他拥有了属于自己的岗位、自己的阵地、自己的规矩，更收获了一群愿意信赖他、等候他的伙伴。履职首月，苏念婉的工作并不顺遂，旧外包遗留员工心存不满，蓄意刁难，不服一个临时洗碗工一跃成为部门主管。有人刻意报错夜间餐食数量，让熬夜加班的技术员工无餐可食；有人将破损餐具混入合格区域，妄图让他核查失误，当众出丑；还有人藏匿食材验收单据，等着他签字担责，自食恶果。面对所有刁难算计，他从未找我诉苦求助，从未当众抱怨委屈，每日提前半小时到岗，逐一核对剩余餐食，登记领餐记录，规整入库单据。他不熟悉电子表格，便利用休息时间请教财务的年轻姑娘，自带2杯豆浆，当作谢礼，虚心求学，认真记录。小姑娘后来跟秘书感慨，苏副主任学得很慢，却记得最牢，做得最实。笔记本上密密麻麻标注着各色记号，红色标注成本盈亏，蓝色标注人员调配，黑色标注流程漏洞。听闻此言，我心底又酸又暖。他的管理方式从不是书本上学来的理论套路，是在生活泥泞中摸爬滚打悟出的真谛。先堵住所有让人受委屈、被算计、吃暗亏的漏洞，再谈管理，再谈发展。月末复盘会上，后勤人员质疑餐食成本上涨，开支增加，他没有急于辩解，只是亮出2组清晰数据：夜间员工病假率大幅下降，凌晨外卖投诉近乎清零，技术团队加班效率稳步提升。他语气朴素，逻辑清晰，让人吃饱吃暖，从不是多余的福利，是规避风险、降低损耗的刚需。员工饿着肚子，高强度工作，出错损耗的成本远比一个馒头、一碗热粥昂贵得多。会议室有人轻笑打趣，苏副主任3句不离馒头咸菜，他淡然回应：正因馒头最廉价寻常，才最适合用来衡量人心、核算利弊、落地实事。这句朴素真切的话，胜过无数华丽空洞的汇报说辞。财务经理核对完所有数据，率先认可整改成效，全力支持后续工作。任职3月，我们的关系始终分寸得当，距离适宜，全然不顾旁人揣测臆想。他刻意保持职场距离，工作文件全程抄送留痕，单独见面必定敞开房门。就连我就餐消费，也严格按照员工标准刷卡结算，绝不允许秘书代为记账特殊对待。一次我忘带就餐卡，他伫立窗口，面无表情示意我扫码支付，董事长也需依规排队刷卡就餐，一众员工暗自憋笑。我接连扫码失败2次，他默默递出一张临时餐券，轻声说道：先记账，下次补齐。我接过餐券，瞬间想起年少时他不由分说将饭菜推给我的模样，温柔执拗，不容拒绝。餐后我前去补齐餐费，他在餐券背面盖上结清的小章，秘书一路忍笑感慨。整个集团敢给董事长记账盖章的，唯有苏副主任一人。可我心底无比清楚，他这般刻意疏离、严守分寸，是为了守住彼此的体面与立场。15年前，他护住我的自尊，不让我被流言裹挟，被怜悯重伤。15年后，他守住自己的底线，不靠人情捷径，不借身份偏袒，堂堂正正立足职场，真正让全员彻底幸福。无人再敢非议的是一次深夜园区停电事故。当晚园区外部线路检修失误，备用电源切换延迟10余分钟，餐厅冷库报警系统全线亮起。次日，原定1000人培训餐食筹备到位，若是冷库温度失控，所有食材尽数报废，培训餐只能临时外购，损失惨重，影响恶劣。后勤值班人员慌乱无措，连夜将电话打到我这里。我正在楼上跟进技术项目复盘，匆忙赶往餐厅之时，苏念婉早已带领员工封锁冷库大门，按照食材品类紧急分类转移，优先处理易变质食材，连夜将半成品加工完毕。他手持手电筒，额头布满细密汗珠，声音沉稳有力。严禁开门通风散热，冷气流失1分便是1分，成本损耗，肉类优先，转移恒温储存，
绿叶蔬菜连夜预处理，鸡蛋常温静置即可。有人疑惑他为何精通冷链管理、食材储存，他只淡淡解释，从前任职药房，常年登记冷链温度管控，食材药品储存早已熟练于心。备用电源恢复后，整场事故损失被控制在最小范围。次日千人培训餐准时供应，毫无纰漏。后勤例会之上，值班主管主动坦言，是苏副主任临场指挥，处置得当，才规避了重大损失。他依旧淡然谦逊，从不居功自傲，只是说道，并非我一人之功，是所有员工各司其职，未曾慌乱才共度难关。自此之后，再也无人敢轻视非议，所有人都恭敬地称他苏副主任。那个常年弯腰退让、谨小慎微的背影，终于慢慢挺直脊梁，站稳脚跟。后来，我特意回了一趟母校高中，老旧食堂早已拆除翻新，唯有操场边的2棵老树依旧伫立原地，岁岁常青。退休班主任恰巧住在学校周边，听闻我来，特意找出一本老旧相册，泛黄的照片里，少年身形单薄，低头拘谨，捧着2个干硬馒头，少女眉眼温柔，笑意明媚，端着一碟咸菜伫立对面。班主任轻声感慨，当年你们俩，一个怕对方挨饿受冻，一个怕亏欠人情恩情，我早已看透，却从未点破。我忍不住追问，当年苏念婉为何放弃高考，错失名校？班主任长叹一声，满心惋惜。他母亲重病缠身，家中资金断裂，他亲手将录取通知书压在我的办公桌上，执意弃学务工。他再三叮嘱我，万万不可告知你分毫。他说你寒窗苦读，逆风翻盘来之不易，万万不可回头被琐事牵绊。我静坐旧办公室良久，默然无言。窗外少年嬉笑打闹的声音和15年前别无二致。我终于幡然醒悟，年少时我以为自己孤身一人，咬牙熬过所有清贫苦难，却不知身后始终有一人，默默为我遮风挡雨，扫清阻碍，从未让半分风雨落到我的肩头。返程回公司后，我从未将这段过往告知苏念婉，我不愿让她知晓自己的牺牲与付出，不愿让她被迫接受我的愧疚与补偿。我只是将那张老旧照片复印留存，放进餐厅改造档案的最后一页，在照片下方轻轻写下一行小字：热饭留暖，善意度人，愿所有赶路者皆有温柔相伴。餐厅全新运营第3周，研发部一位年轻小伙连日熬夜加班赶制项目，每凌晨才能下楼就餐。餐厅早已闭餐，他只能日日在自动贩卖机购买冷面包、充饥，勉强果腹。苏念婉夜间巡查撞见，没有苛责他未提前报备订餐，只是默默返回厨房，热好一碗米粥，配上馒头与咸菜端到他面前。小伙满心愧疚，连忙致歉，未曾提前登记，怕给工作人员增添麻烦。苏念婉放下餐食，温柔说道：先吃饱吃暖，比起冰冷的登记表格，人心冷暖，员工温饱才是最紧要的本质。这番话传到我耳中，财务经理笑着打趣，苏副主任如今比董事长更舍得花钱，更懂体恤员工。我闻言淡淡回应，他花的每一分钱都是该花的暖心钱、实在钱。我深知他从不是完美无缺的圣人，也会疲惫倦怠，也会委屈难过。曾有一次，供应商错送劣质大米食材验收出错，他与采购部争执许久，据理力争，气得脸色发白。休息之时，他独自静坐良久，额头抵着保温杯，满身疲惫，近乎撑不住。撞见我的瞬间，他立刻端正身形，强装镇定，轻声说道：我没事，我没有戳破他的逞强，只是将一包养胃药放在他桌前，轻声调侃：餐厅负责人首先要好好吃饭，好好照顾自己。他看着药包，眼底泛起笑意，略带调侃：你这是报复吗？当年我管你吃饭，如今轮到你管我养生。我轻声回应：人情账目本就环环相抵，岁岁相依。他拿起药包，嘴上嫌弃我小气，眼底却漾开久违的松弛笑意。那笑意褪去了所有礼貌，疏离防备拘谨，是真正卸下重担、坦然自在的温柔。他母亲复查出院当日，苏念婉请了半天短假归来时，给我带了一小罐自家腌制的咸菜。他站在办公室门口，认真解释是母亲特意让我送来的。老人家记得你年少，
爱吃这口清淡咸菜。我笑着坦言，当年哪里是爱吃，只是别无选择，没得挑选。他轻轻点头，眼底温柔，我知晓，所以如今我与你选择，与你自在。我夹起一口，咸涩微酸，和15年前的味道一模一样。他见我微微蹙眉，终于放声笑了出来。这么多年，你还是吃不惯咸口。那一刻，15年的漫长隔阂，没有轰轰烈烈的消解，只是在一碟寻常咸菜，一碗温热米粥中，悄然化开，温润如初。我们早已不是当年清贫窘迫的少年少女，却始终守住了年少那份纯粹的善意与温柔，从未遗失。自此之后，员工餐厅悄然多了一个温暖的不成文规矩：每晚最后一锅热粥绝不提前倒掉，会恒温保温整整半小时。苏念婉总说，职场总有忙碌忘我，来不及吃饭的人，留一口热饭，一碗热粥，远比事后的空洞关怀更加真诚实在。这条没有写入制度，没有公开宣讲的小规矩，被所有员工默默坚守，温柔传承。有员工将这件小事发到集团内部论坛，感慨公司最温暖的福利，不是高端咖啡机，是深夜永远温热的米粥。苏念婉看到帖子，只在评论区留下简短3字：记得洗碗。评论区瞬间暖意融融，笑声一片，就连素来严肃刻板的法务同事都默默点了赞。我端着餐盘，看到这条评论的瞬间，忽然觉得这栋钢筋水泥的写字楼终于有了人间烟火，家的温度。夜色渐深，我驱车离开园区，餐厅灯火依旧明亮温暖。苏念婉伫立窗口，将最后一份加班餐递到年轻员工手中，轻声问询：够吃吗？不够，还有馒头粥品。员工笑着点头致谢。他转头望见车中的我，隔着明亮的玻璃窗，轻轻抬了抬下巴，一如当年食堂里催促我快些吃饭的温柔模样。我抬手轻轻回应，心底满是安然。秘书递来次日行程表，我翻开页面，里面静静夹着一张临时餐券，背面是他清秀的字迹：热饭常留，莫负3餐，莫负流年。15年前，他陪我咽下清贫苦涩的馒头咸菜，称我熬过人生最寒凉窘迫的岁月。15年后，他立足一方烟火食堂，把温热3餐满心善意留给无数奔波劳碌、奋力前行的普通人。人生从不是一成不变的标准答案，更像是一场不停换题、不断前行的答卷。有人跌落低谷之时，被一束微光温柔照亮；有人历经风雨浮沉，依旧守住本心，温暖世人。原来世间所有真挚善意，从不会被岁月辜负，被时光磨灭。它会在漫长流年里，默默生根发芽，缓缓发光发热，温暖自己，也照亮他人。这里是森林故事会，愿我们历经世事沧桑，依旧心怀温柔与善良，受过他人照亮，也愿做人间微光，温暖每一段匆匆岁月。